好，我们今天呢要帮大家还原解析这一台 Golf 1.6的变速箱阀体坏掉了。我相信大家对于福斯车系的 DSG 这个变速箱都存在一个很大的疑虑，就是它的变速箱，网络上有很多的传言说很容易故障，可能3-5万就要坏一个啊，坏一个可能要修很多钱啊。因为我们其实也常常遇到这样子的状况，只是我们想要跟所有的消费者分析以及详细的介绍这整个的内容。这一台是 Golf 1.6，大概是在12年左右的车子。那它昨天是拖回来的，它的车子其实在当初的状况已经是俗称死亡闪烁，就是它的排挡灯是亮的。好，那经过1天的静置，你看哦，它车子现在又恢复正常了。这样子到底它的变速箱是坏掉还是没有坏掉？我必须跟你讲。如果你的变速箱阀体坏掉的话，它会有2个状况，一种就是可能完全的死亡闪烁，再也不能动，因为它的里面有一个蓄压阀坏掉了，完全没办法再做动了。像这个呢，就是它蓄压阀在热的时候，我们刚刚昨天放了1天的冷车嘛，所以它现在目前可以动。可是呢，你开出去不要超过5公里，它的里面的阀体的内容物热了以后，它蓄压阀就推不动了。推不动，你的车子就不会动了，它没办法再推动换挡。其实以前我们这种车子原厂修，阀体电脑原厂修大概要8到9万块，现在修也是差不多这个金额。那我们后来去大陆找陆制的零件，那大陆嘛，因为他们的市场规模很大，所以呢，其实现在整个修起来大概2万多块就可以解决了。那这样子的Golf的车子的阀体量，大家可以撑到多少呢？我们觉得平均值必须老实讲，平均值大概是在15万到18万公里，它这个阀体电脑就差不多会下课，这是没有办法。它这个的逻辑的设计跟品质的控管，其实有稍微差一点点。只是呢，回过头来看，现在修一次阀体电脑，我们算2到3万块的费用，那消费者其实就可以接受。你想想看嘛，你换4条轮胎，一条轮胎如果4000块的话，4条轮胎也是要快2万块。那你如果把这个东西衡量进去，当做是一个你的耗损的内容的话，我觉得会比较可以理解。毕竟8万多块跟2万多块有很大的差距。那我们今天就来详细的介绍这台车整个更换的内容。我们等一下请师傅先把它的阀体电脑拆下来。现在要先拆空滤，现在拆空滤的导管。现在先下的是变速箱油，现在下的是阀体周边。好，我们经过刚刚的检修以后，我们已经把整个阀体电脑卸下来。往这边看一下，就是卸下来的电脑长什么样子。它其实是这样子，它这边会去勾车上的齿轮箱，然后总共是4个地方去波动1357、246R 这样子，一边是1357，一边是246R。那还有这个边是它的垫片，所以你更换这个电脑的时候，记得垫片要换。然后呢，更换的时候，这种干式的7速干式的 DSG， 它的变速箱油是用2罐，这一罐大概都1000块，2罐的变速箱，干的只要2罐，湿的大概要6罐。好，再来呢，因为我们进的是全新的大陆的阀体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全新的，我们不翻修，
就是叫一颗他们对岸的全新货进来。那如果你是全新的商品的话呢，它里面的变速箱因为是新的嘛，它就没有油。没有油的话，你必须要灌它里面的专用油。那法体的专用油呢，其实跟福斯的发动机是用一模一样的油，所以你就要记得买这个绿色的，然后加进去。你可以看到这个是全新的，然后呢，没有记错的话，应该是从这个上面进去的，从这边大概是0.8公升左右，0.8公升左右。好。那阀体更换呢，还有一个东西，这种7速干式的有一个东西要注意一下，就是它除了阀体有可能坏掉以外，它有可能波叉坏掉。我们来看这个变速箱这一侧，好，你可以摸到这个感觉上面有磁铁，这个就是波叉，这个有没有？所以你在换的时候，你要看一下这几个东西，这几个有磁铁的这个，它有没有碎掉？如果有碎掉的话，运气好换波叉，运气不好，它里面的齿轮都会打到，那就更大的工程。那但是波叉要坏掉的几率不高了，这台车看起来波叉就没有问题。它跑18万，然后这是第一次更换阀体，所以呢，你换完以后应该还可以跑个10万到15万公里左右，这是福斯的通病。我们等一下呢，来分解一下这颗旧的阀体，然后跟大家讲一下大概是什么样问题导致7速的干式 DSG 这么容易坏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分解了一段过程，我们就直接打开来吧。我也是第一次看，它可能没有那么好拆，我猜里面还有一些油。我们分解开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其实好，打开来的阀体长这个样子。这一个部分呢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阀体呢，在原厂的召回跟状况里面，其实是这一颗推动的压力阀，这个很容易坏掉。那它的更换方法就是把这个底座全部换掉，因为它在这个接缝处会把它的压力泄放出来。它压力如果没办法持续的话，它的这些推动元件就推不出去，那你的换挡就没办法换过去。那再来呢，有一个部分呢，就是它这每一个算是连接地方的话，它都有指定的公差，原厂是用量的。那我们有简易的工具，就是直接套进去，它就会维持一样的推动角度去对照。好，这台车这样子看起来，它的推动阀这一面这个部分没有太大的问题，所以呢，这应该是电路板有问题。我们也是第一次拆解它的电路板，我们来看看它另外一面的构造元件分解以后会是什么样子。OK， 这个部分我们就可以看到，其实坊间有些人是单换这个电路板，因为这一侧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一个才是阀体，这一个是它的电机元件。那因为我们其实已经从大陆订货这个东西，它的成本大概就是在2万块而已，所以你不敢确定说是电路板故障，也不敢确定是蓄压阀故障，所以我们的做法都是统一一起换一颗整组新的这样子。整组新的你整个换上去，至少你再开个15万公里，开个5到10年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这个是旧的分解的部分，我们就把这颗全新的装上去，然后装上去呢还要做一个基本设定，跟大家做一个分享。看现在这个是要干嘛？现在我们要加动力油，从这个洞加进去。
那我们现在用特殊工具来把它用到定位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把上面的铁屑擦掉，这边算没有很多。来把波叉调到空档的位置，它这个有3端，中间就是空档。它最容易坏掉的是这一支6R 波叉，确定它作动都正常，然后都调到中间的位置，那现在就可以安装阀体了。好，现在把它连接的处的脏东西都擦掉，这样比较不会漏油哦。好，所以你现在阀体都已经装好了，对不对？对，现在都装好了，那就是把它清洁。洗掉之后把它吹干。然后依序把刚刚拆过的东西装回去。那我们等一下等试完车再把下护板装回去，确定它有没有漏油。现在是在加变速箱油。那这个加的标准是1.7，所以说这个是一罐是1公升这样，对，所以要加1.7公升。对。好，那这样就完成了。那我们现在更换完阀体，要做电脑基本设定。那门外面会听到有咔咔咔的，就是它在做基本设定的时候产生的声音。这样就好了。我们刚刚做完基本设定嘛，所以这车子经过了组装，然后经过了电脑的编程，然后经过这个车子对于它这个波叉，对于它的整个变速箱做一个适配性的基本化设定，好，都做完以后，然后换挡啊、跳档各方面都是正常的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其实呢，回过头来，你说干式的 DSG 的电脑，它是不是很容易坏？我觉得它的故障率是有稍微高一点点，但其实并没有网络上面讲的这么恐怖。你说会不会坏？会，只是呢，以前更换一次可能要花8到10万，现在换一次只要2到3万。我也跟大家分享，其实这一个整个维修的过程是这样子。我们拿到这一个整颗阀体，我们的进价成本是2万2。那因为要用3罐油、2罐的变速箱油、1罐的阀体油，所以1罐算1000块的话，成本是2万5。抓起来的获利是这样子，就是我们师傅的工资抓个5000块，设定跟更换的工资就是赚这5000块，加起来3万块啦。其实回过头来说，用3万块去维修这个东西，然后维修完。大概我觉得平均的耐用度是在8到10年左右，那平均的耐用度的公里数大概是10到15万左右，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。2个方面来讲，它这个比一般的4速自排比较起来是会有
电脑版这故障率，因为4速自排它的基建是很简单的，它并没有这些多余的东西。不过倒回来说，其实现在很多的新的别的BMW 的变速箱啊，或者是宾士的、啊，或者是其他厂牌的，其实他们也存在着不少的故障率，只是 DSG 这个东西被渲染开来这样子。那今天做这个分享，也是因为客户刚好遇到他这个变速箱的问题，也另外一部分想要消除大家的疑虑，就是维修这个东西没有那么贵，然后没有那么困难，而且也没有那么容易坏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也一样帮我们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然后开启小铃铛跟通知，然后帮我们影片做一个分享，跟 FB 做个分享，谢谢大家。